2024年12月26日，沈阳和成都的上空突然出现世界上首款六代机，两架六代机几乎同时起飞，在2024年的年底，给了全国人民一份最大的惊喜，同时呢，也让大洋的对面大漂亮家彻底睡不着觉了。五角大楼连夜通知，让所有的高官凌晨4点准时到，全部开会。结果到凌晨4点的时候，五角大楼灯火通明，楼下各个路口几乎全部堵车，可见这帮高官接到的是紧急的命令，要求以最快的速度赶回工作岗位。那这帮大漂亮他们到底讨论的是什么事呢？一共有3点。第一点，判断一下熊猫家的这2款六代机是真是假。第二点，详细汇报一下大漂亮家的六代机现在是什么情况。第三点，对于熊猫家的六代机，大漂亮应该如何应对？关于第一点，也就是熊猫家的六代机是真的还是假的，大漂亮的专家仔细的研究了视频平台上几乎所有的各种民间小视频，因为他们也没有别的资料可查，但是行家瞅一瞅便知有没有。于是在看了10几个视频之后，这些专家最终给出了肯定答案，这就是六代机。一听这话，那老拜当时就紧锁眉头，于是他又问了第2个问题，我们的六代机现在是什么进展呢？要不然我换个问法，我们的六代机现在有没有进展？老拜问完之后，现场鸦雀无声，特别是负责采购的这几个安全顾问，这几个将军，一个个全都低着头不敢说话。于是呢，老拜只能转了转手中的钢笔，笔尖指到谁，谁就来回答这个问题。于是一个倒霉蛋就出现了，这个倒霉蛋不是别人，就是大家很熟悉的沙利文，也就是大漂亮家的安全顾问。这个沙利文也不藏着掖着，直说目前大漂亮家的六代机还处于 PPT 阶段，具体的设计要求还没有确定。既然设计要求还没确定，那飞机的设计图纸就更别想了。说完这几句话之后，沙利文一屁股坐了回去，等待他的将是再无被重用的可能。他的那些前辈，比如说基辛格，比如说米尔斯，将永远只是他的梦，不仅再无超越他们的可能，而且自此之后，这个沙利文要彻底的退出历史舞台了。既然大漂亮家的六代机现在还处于一个 PPT 的阶段，那老拜又问第3个问题了，我们对于熊猫家这2款六代机，我们应该如何应对？这个问题一出，那现场可就热闹了，一个个的纷纷开始出谋划策。最终呢，大家达成了共识，这个共识就是占据舆论主动。无论如何，世界上的第1款六代机必须是大漂亮的，具体应该怎么执行呢？这帮人也想到了，第一，先把维基百科的老板给抓过来，连夜让他把维基百科里的六代机词条给改了。这才半天功夫，维基百科上的六代机词条竟然成了熊猫家的宣传阵地了，这哪行啊？给我改成 B21， 我们的 B21才是世界上第1款六代机。还有把六代机的标准也得改了，改成 B21的设计标准，只要标准是我定的，那我说谁是六代机，谁就是六代机。就算纲手来了也不好使，卡卡西来了也得排到第7代。维基百科的老板他也不敢造次，只能答应改词条。于是呢，这个词条就成了这个样子。我给大家专门找了一张图片，大家看一看这个词条有没有意思。这就是全世界最大的民主国家，大家看看民不民主，让不让人向往？但是这就完了吗？还远远没有呢。光改百科，光改词条，这还不够，我们还要做一项工作。因为熊猫家的六代机2款都上天试飞了，我们也得宣传我们早就试飞了，而且试飞的时间比熊猫家的要早得多。但是呢，它现实中确实没有啊，这个难不倒大漂亮。当初大漂亮凭着一撇洗衣粉，它都能说成是生化武器。如今20年都过去了，我再凭空造一个六代机，这个难吗？根本不难。于是呢，六代机的图片就出来了，还是这个 B21代号突袭者。这张照片一出来，全世界各种宣传就开始了。大家快看，我大漂亮家也有六代机，而且长得更科幻，所以大家别看熊猫了，看我的，我这块也有，而且我这个六代机出来的比熊猫还早。你看看我这个六代机也是三角翼，和熊猫家的是不是很像？所以熊猫家的六代机它那个三角翼设计理念就是抄我们的，它就是窃取了我们的设计资料。但是熊猫家只能学外形，它学不到精髓，学不到我们的高科技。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熊猫家六代机用的发动机还是那种工制发动机，我们呢早就跨代了，已经用上了磁场中断器，通过磁悬涡场来抵消地球引力，所以我们的六代机是可以垂直起飞的，将来是能够布置在航母上的。所以大家看看熊猫家的六代机行吗？
它的发动机不行，它还上不了航母，所以它那是假的。这还没完呢，大家看看我的六代机，我们的隐身设计，那世界上所有的雷达都看不到。如果你要问我这么先进的六代机是什么时候试飞的，那我也有话骗你。大家想一想，我们的 F-22是什么时候服役的？96年服役。F-22是5代机，它服役的前一年，我们的6代机就已经试飞了。所以大家看这个时间不就对上了吗？什么？我说了这么多你还不信？那我就再给你来几个视频。All right. Look at it. Oh man. Whoa. Yeah. 图片可能能造假，但是视频造假的难度可就有点大了。你看我这视频，大家先不要看飞机，先看我这个视频的模糊程度，看我这个视频的像素是不是很模糊？为什么模糊呢？那是因为这是在95年拍摄的，那个时候摄像机的像素分辨率还有点低，所以说这个年代感你就说真不真实吧。就在大漂亮这种宣传之下，照片和视频一出，几只小青蛙立马呱呱叫，连夜做视频论证大漂亮家的6代机到底有多牛，同时还得比一比熊猫家的6代机到底强在哪里，强多少。到最后得出结论，熊猫家的6代机只是5代机改，你说这有没有意思？搞得好像大漂亮这个6代机是真事儿似的，但是吧，假的它终归是假的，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所以就有细心的网友就发现了，你这个视频拍的6代机机腹底下的磁场中断器，这是哪来的？这么高科技的东西你怎么会有？听到这话，大漂亮微微一笑，我当然有了，我早就说过，我们家有51区，51区是干什么的？专门养外星人的，所以我们有反重力飞行器，一点都不难。这个解释合情合理，对吧？推到外星人身上了。然后呢，又有网友问了，那你既然90年代就有这个反重力发动机了，那为什么都2025年了，你这个 F-35、F-35、F-18，你为什么还要用公制发动机呢？听完这话，大漂亮再次微微一笑，因为他早有准备。为什么不用磁场中断器？为什么不用反重力发动机？那是因为不想给敌人太大的压力，并且最重要的就是这种技术太过魔幻，不宜展示。你看这2句话，大漂亮也学会了，不宜展示。大漂亮这一番回答之后，那外国网友更沸腾了。但这个时候呢，大漂亮突然遇到一个大坎儿，这个大坎儿就是洛克希德马丁公司隐身飞机项目的负责人，确切的说应该是前负责人。这个老头已经退休了20年了，他看见大漂亮到处招摇撞骗，到处欺上瞒下，于是呢，他就录了个视频出来说话了。他在视频里这么说的，大漂亮放出的这个视频其实是90年代大漂亮的一个高速隐身无人侦察机的项目，代号我都知道，代号叫极光。为啥我知道呢？因为我就是这个极光的负责人，所以这些视频和图片跟6代机边都不沾，一点关系也没有。这个视频一发，外网的舆论立马反转，但是视频刚刚发出去不到半个小时，视频就被删了，账号也被封了。但是呢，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他们早就把这个视频给保存了，而且纷纷转发。结果发一个封一个，发2个封2个，封了好几百好几千个账号之后，根本封不过来。你封不过来，大漂亮就躺平了，爱咋咋地吧。这就是大漂亮应对熊猫家6代机的方法，就是在舆论上占上风。但是呢，大漂亮他不知道，就是因为大漂亮这次舆论战又给熊猫结结实实的上了一课。我们6代机刚出来用的还是公制发动机，对吧？但是呢，从你口中我突然想起来，这个磁场中断器反重力发动机，点子不就来了吗？我的7代机可以试一试采用这种反重力发动机。都到这个时候了，我还得谢谢大漂亮，你是真漂亮。本来熊猫以为再也不能摸着大漂亮过河了，以为已经把大漂亮给摸秃了，无处可摸了。看来以后还得低调点，还得继续摸着大漂亮过河。上面几点就是大漂亮连夜开会之后做出的应对措施，我给大家总结一下。第一点，改词条，重新定义6代机，定标准。第二点呢，就是放出风雀 B21 才是6代机，而且 B21 大漂亮早有了。第三点就是大漂亮的6代机更魔幻，反重力发动机都用上了。定下这3条计策之后，那老拜也好，老布也罢，这俩人全程黑着脸，对着手下这帮五角大楼的高官、军工企业的高管，还有采购的将军，特别是武器研发部，那劈头盖脸就是一顿臭骂，骂了整整2个小时，怒气不争，哀其不幸。
咱们大漂亮这辈子就从来没有这么丢人过。然后呢，这俩人从6点一直骂到8点，这场会终于散会了。这个老拜和小布这爷俩一前一后，全程黑着脸回到了老拜的办公室，也就是椭圆形办公室白宫。两人走进去之后，老布关上门，但是他也没说话，他干什么了呢？他走到了窗边，左看看右瞧瞧，见四下无人，于是呢，他又赶紧回到门口，把耳朵贴到门口之后，仔细的听着外面的动静，确认门外没有人之后，这才转过身与老拜四目相对。这个老拜呀，看着面前的小布，首先露出了一个迷人的微笑，紧接着老布也回以微笑，二人的笑意逐渐扩大，脸上的褶子也越来越深，最后二人情不自禁的笑出了声。到最后，二人互相给了对方一个拥抱，良久之后，二人缓缓分开，啪的一下，一个闪亮的击掌。直到这时候，老拜才一边笑一边说道：大漂亮没有最烂，只有更烂。董王接的这个烂摊子越来越烂了，看来呀，早退休也不全是坏事。在这里我要特别提醒一下，两个人击掌的时间是在2024年12月27日，这个时间距离董王上台还有23天。二人幸灾乐祸之后，这个时候已经是早上10点了，上班的时间到了，门外一大堆的记者还等着呢。这帮记者全都堵在了白宫门口，就等着老拜开新闻发布会呢。记者一个个提问，但是问题全都离不开熊猫的6代机，都在问对于熊猫家的2款6代机升空试飞，大漂亮有什么评价，有什么准备，大漂亮家的6代机现在进展如何。这老拜自打出门之后就开始黑着脸，表现的让人看起来异常愤怒，并在回答记者们的提问时说了这么一句话。他是怎么说的呢？熊猫对大漂亮步步紧逼，不仅在地缘上逐渐压缩大漂亮的空间，更在武器装备上对我们采取霸凌行为，因此我决定要把关岛的守军给撤了。这就是老拜说的话。之前呢，我曾反复说过，中美已经达成了一个默契，就是第一岛链没了，第一岛链大漂亮不要了。我每次说这话，下面评论都有人不信，说我瞎说。你看这回我说中了吧，把关岛的守军都给撤了。关于12月26日咱们同时试飞了2架6代机这件事儿，那是彻底的让大漂亮吃了一个大惊。在试飞之后呢，全国人民不仅特别兴奋，而且呢还都在等着大漂亮的反应。而大漂亮她也不负众望，果然给咱们演了一出东施效颦。大家看看她当时那慌里慌张的样子，毫无风度，毫无气度，就是这种拙劣表演，又是改词条，又是重新定义6代机的标准，这种行为一时之间成了大家在元旦期间最大的一个笑话。从这儿也能看出来，这个大漂亮啊，对于咱们的6代机她真是非常害怕，非常恐惧。而且呢，要知道大漂亮上一次因为2架飞机这么紧张，那还要追溯到2001年的9月11日。其实关于咱们的6代机啊，我本来不想多说，因为我也不是专业的，而且咱们的6代机到目前为止能看见的只是它的外形。我想说6代机的话，只能通过我自身仅有的一点军事知识，通过它的外形来分析这个6代机的性能。所以啊，我总感觉6代机的资料不够，因此就一直没有说这个6代机，也就没有蹭这个热度。但是最近后台有很多小伙伴一直让我讲6代机，那为了不让大家伙失望，索性我就简单讲一讲。但是我必须得声明，我不是专业的，特别是对6代机我懂得更少。但是只要是我说的，基本上都保真，即便是不保真，那跟真实的也8九不离十。接下来我就根据网上有的这些比较清晰的6代机的视频来详细的讲一讲我在6代机上看到了什么。首先呢，6代机一共有2个，对吧？一个是沈飞的，一个是成飞的。咱就拿这个成飞的举例吧。首先呢，成飞这个6代机，根据我的判断，它应该是双座有人驾驶的重型战斗机。其次呢，大家看一看，它这个6代机是有3个发动机的，与传统的战斗机完全不同。还有呢，成飞这款6代机，它在机背上有一个进气道，这个进气道的好处就是能大大的增强这款战机的隐身性能，同时呢，还能给这款战机的机腹弹舱腾出更多的空间。那留这么多的空间干什么呢？就是为了能装一些更大更长的空空导弹。因为隐身飞机嘛，它导弹不能挂在外边，只能挂在机腹里，这个大家应该能理解吧。而且隐身飞机它主要任务其实就是踹门，夺取制空权，打掉对方的空优战斗机。因此无论是5代机也好，还是6代机也罢，它携带的导弹应该还是以空导弹为主。那既然是空导弹，那到时候装在6代机上的肯定就是霹雳17。我们接着说一说这个3发动机。我个人的猜测啊，我只能说是猜测，它这个3发动机应该是2+1的搭配，并且它最优的方案应该是2个涡扇10加1个涡扇15。
2个涡扇10呢对应着机腹下面的2个进气道，1个涡扇15对应着机背上的进气道。那既然说到进气道了，我们再详细讲讲这个3个进气道有什么不同。首先呢，就是机腹下边这个2个进气道和前面的几代战机都差不多，对吧？这个进气道叫加莱特进气道，是目前主流战机都有的一款进气道方式。然后呢，机背这个进气道它属于 DISI， 官方的名字叫无负面层隔道超音速进气道。这个具体怎么解释我没想出来，大家伙就知道它叫 DSI。 通过这3个进气道，我个人有一些理解，就是这个3个进气道应该是有分别不同的作用的。如果成飞这款6代战机它要高速机动，比如说撤离的时候，比如说爬升的时候，那它就只能用机腹下面的双进气道或者3个进气道一起用。那在低速巡航的时候呢，低速巡航就要保证特别高的一个隐身性能，这个时候它就会采用单一的机背上的进气道，因为机背上的进气道它更有利于隐身。这样一来呢，地面雷达它发现这款战机的几率就小，因为它反射面更小。关于这个机腹下面这2个加莱特进气道，这款进气道是目前世界上最主流的进气道的设计方式。但是我个人认为，只是个人啊，因为我不专业，我只是个人认为 DSI 进气道方式才会是以后高空高速高隐身战斗机的主流进气道设计方案。大家伙要有一个常识，那就是隐身战斗机，也就是5代机，咱们的歼20、歼35，还有大漂亮家的 F-22、F-35，这些隐身战斗机它并不是完全看不见，它也会有雷达反射，而最影响这个反射截面积大小的那就是进气道。之所以要有传统的2个进气道，还要在背部设计一个进气道，它的目的就是通过传统进气道来保证高机动性，然后呢，通过背部进气道来减少它的反射截面积。这时候可能有人就问了，那把这个3个进气道都放在上面不就好了吗？这样它的雷达反射不就更小了吗？我可以负责任的说，这样真不行。为什么呢？因为飞机它不光要高空高速的行驶，它还要爬升，专业术语叫大仰角机动，就是向上爬升。在向上爬升的时候，它这个背部因为机头的阻挡，背部进气道基本上就不进气了，你不进气就会喘，就跟老式摩托车一样，一会儿有劲儿一会儿没劲儿，嘎油嘎油的，就是这个道理。所以把进气道全都设计到机背，这个完全不可行。因此咱们的6代机才会设计了2个传统的进气道，再加上1个非主流的进气道。也就是因为这样，我才有了之前的猜测，这个3款发动机是一个组合动力的，2款涡扇10，1款涡扇15。说完了3款发动机，然后呢，我们再说一说照片中还能看到的这个无尾翼的设计。这种设计应该是大家最直观的一个观看感受，懂一点军事知识的都应该明白，这种无尾翼的三角形设计对飞机的稳定性影响非常非常大，特别是想要保持平衡很不容易。那既然不容易，就肯定得有很多的其他设计来消除这种不利因素。那怎么消除呢？大家仔细看一看成飞的这款6代机，它的机翼上后边有各种可控制的可动的小翼片，大家看到没有？这种小翼片就叫飞控。这种飞控设计那必然要比4代机、5代机要复杂的多，也要多得多。既然这么多，那我就有一个大胆的猜测，这款成飞的6代机很有可能应用了 AI， 用 AI 来自动控制各个翼片。咱们打个比方，用纸叠一个飞机，叠那种最简单的飞机，大家伙应该都会。这种最简单的飞机，用手一扔，它就能飞出去。如果把这种纸飞机称作有尾翼的飞机的话，那与之相对的无尾翼的飞机是什么呢？就是一张纸片。想让一张纸片既能飞行又能保持平衡，那必然要在纸片的两边和尾部剪出一些细碎的可以活动的小纸片。这个大家伙应该能理解吧？要用这些小翼片来保证大纸片能够飞，而且不歪不栽头。那大家想一想，这种控制得精细到什么程度，得强悍到什么程度？所以我大胆的猜测，6代机上面一定引入了 AI 控制。最后呢，关于成飞的这款6代机，网上已经基本达成了一个共识，它应该就是将来的歼36。关于这个推测我比较认可，而且通过我自己的判断，这款6代机它是长巡航高空高速全向宽频带的引申，相对于5代机呢，它有更大的空空导弹的携带量。此外，重点来了，我查了一些资料，这些资料都是比较专业的，我可以非常肯定的说，成飞的这款6代机它已经完全的充分的接入了战卢系统和千手观音数据链，完全可以做到在战场上对态势感知的充分感知能力，
以及呢近乎零延迟的做出最快最优的打击方案。最牛逼的是，这款6代机将是一款集打击与指挥为一体的战机，能够完全碾压目前世界上所有的4代机和5代机。那怎么来形容这款战机的战斗力呢？我就打一个不太恰当的比方，咱们的这款6代机几乎就相当于融合了歼20与空警500于一身。一旦我们的6代机服役之后，将来的空战大家伙会发现一个非常有趣的画面，那就是呢一个机群，前面是歼20、歼35，还有无人机。这里边的无人机说的是大型无人机，不是那种小不点儿。然后后面呢就是我们的这款6代机，再后面就是我们的空警3000。大家想一想，这种配置让对方怎么打吧？你看不到我，我能先看到你，你打呢，你没我空空导弹的射程长。什么叫碾压呀？这就叫碾压。而且我还高空高速，我还高隐身，我还看得远，我还打得远。你说大漂亮能不着急吗？他不着急才怪，因为他的空中优势完全没有了。为了做这期视频，我查了不少资料，我查的资料越多，我发现咱们的6代机战斗力简直是强悍到离谱，简直是强悍到变态。就是这种情况让我瞬间想起了20年前，当年 F-22刚刚服役之后，咱们的军迷一直在讨论怎么对付这个 F-22。到最后呢，大家伙达成了一个共识，就是用8架歼8，采取8换1的作战方案，8架去换1架。大家想想，那个时候咱们有多心酸，那是要多心酸有多心酸。但是呢，这个时候咱们的6代机有了，那就是要多酸爽有多酸爽。仅仅20年，也该让大漂亮研究研究，用他的 F-22或者 F-35怎么样才能做到8架换1架咱们的6代机了。那关于这个6代机专业方面，我只能讲这么多，因为6代机它资料太少，我说的太多的话，那全是凭猜测，我只能说一些基于自己的军事知识推测出来的一部分，但是我敢保证这部分基本上8、9不离十。而且呢，关于咱们的6代机试飞，其实远远没有表面上那么简单。本着咱们中国人既要有矛又要有盾的这个思想钢印，既然咱们有了这款6代机，那咱们肯定要同时研究另一件事儿，就是怎么防御这种高空高速、长巡航、高隐身的6代机。要想对付6代机，那4代机、5代机完全办不到，追又追不上，看也看不到，而且6代机飞得还高，它能在临界层进行飞行。大家想一想多恐怖，3万米，就即便是你4代机、5代机，你看到这个6代机了，那等你看到的时候，你早就被击落了。就像当年咱们的8架歼8对 F-22一样，只能用7架歼8被击落的代价，才能换来1架歼8与 F-22的对决的机会。而且这个机会是在 F-22不跑的情况下。那这机会是咋来的呢？因为 F-22它只能带6到7枚空空导弹，大家伙明白了吧？想想那个时候实在是太憋屈了。如果呢前面6、7架歼8被击毁了， F-22它转身跑了，那这个最后1架歼8连最后决斗的机会都没有。同样的，要用4代机、5代机对付6代机也是这个道理，想打你就打你，想跑就跑，给你机会你能跟我对决一下，不给你机会你连看都看不到我。那应该怎么对付这款6代机呢？那就需要一款大体格的空中预警机，一定要体格够大，而且雷达还要足够的强、足够的先进，电力供应还要足够的充分，航程还要足够的长，而且还要飞得足够的高。只有这样才能提前发现6代机。于是就基于我这个观点，大家想一想，仔细想一想，就在12月26号咱们2款6代机试飞之后不久，咱们的西飞它试飞了一架什么东西？知道的可以打在评论区下边，猜对的我给大家点个赞。所以任何事情它都得连起来看，你单看一个6代机是有意思，但是呢你看完我的视频，那就会让你感觉到你刚吃了一顿大肘子，又端上了一盘大龙虾。幸福就是这么简单，所以大家多看看我的视频，这幸福感不就来了吗？虽然说幸福感有了，但是咱们这个2款6代机出来之后，也让我产生了一丝丝的担忧。我担忧什么呢？就是咱们的后发优势没了，以后再也不能摸着大漂亮过河了，而且大漂亮以后要摸着咱们过河了，这让我有点不习惯。一些老粉可能都知道，我之前发过一个 F-35钓海，那个视频里边讲了很多咱们是怎么拿到 F-35图纸的，还有一期在南海捞大漂亮的无人抢航器，那一期也说了不少我们是如何摸着大漂亮过河的。那2个视频播放量都不错，我本来还想专门做一期熊猫是如何摸着大漂亮过河的，结果呢现在风水轮流转了，大漂亮开始摸着咱们过河了，那我这个专题到底是开还是不开呢？好了，咱们的6代机说到这儿也基本上就算完事了，到最后再跟大家伙简单的科普一点内容吧。说到这个6代机，就不得不提到咱们有一位年轻有为的杨院士。这个杨院士不是凡人，他打小就是神童，
高中还没毕业就去上大学，而且说话呢也非常风趣幽默。几年前有记者就问咱们的下一款战机什么时候亮相，这个杨院士是这么说的，说了的话大家是高兴了，但是我要是不说的话，咱们的对手可能会很焦虑，所以啊，为了让对手再焦虑一些，那我还是先不说。大家看看，这是咱们国家顶尖科学家说的话，有意思吧？而且呢，这个回答是在几年前，这才没几年时间，咱们2款6代机就同时炸响天空。在此，我们必须要感谢杨院士，感谢杨院士身后的所有的科技人员，有了你们，才让我们感觉到了更安全、更幸福。最后，我再说一点吧，就是我看网上啊，有很多人给这个飞机起名叫歼轰，就是歼击轰炸机。说到歼击轰炸机，大家伙应该都有印象，就是咱们的歼轰7飞豹。那飞豹呢，之所以能出来，那就是因为咱当时海军实在太弱了，必须要有岸基航空兵提供火力支持。那现在呢，咱们的海军弱吗？大家都知道，一点也不弱，而且完完全全就是世界第2了，并且咱们适合远洋作战的福建舰都快服役了。那2年之内，江苏舰、广东舰它基本上也会下水，5年之内这3艘军舰都会服役。一旦这3艘航母服役，那整个西太平洋完完全全就是熊猫的势力范围了。大漂亮在这一块完全打不过咱们了，它甚至都要考虑从关岛撤兵了。所以这款战斗机绝对不会叫歼击轰炸机，因为歼击轰炸机只是在当时特殊情况下的一种妥协产物。毕竟你歼击轰炸机你飞得再远，你也飞不了远洋，对吧？你飞不了远洋，你就对航母提供不了远洋支持，这就是我认为它不是歼击轰炸机的第一点理由。那第二点呢？第二点就是现代战机基本上啊都讲究一个多作战多功能的一个融合，只有特种飞机才会专业单一，比如说反潜机啊，比如说电子战机，还有咱们的空中预警机，这些战机才是专业单一的。而咱们的6代机呢，那就跟5代机一样，歼20、歼35也是一款作战用途的飞机，因此咱们的6代机肯定不会走原来飞豹的老路。综上所述，所以我判断咱们这个6代机肯定不是歼击轰炸机。说到这儿呢，我突然又想到有很多网友在我的视频下面有很多这样的评论，就是你再高科技你再牛，那与我月薪3000有什么关系？这里啊我统一的反驳一下，我不是批判，我是反驳。说这种话的网友呢，大家伙可以看一看现在的加沙，现在的叙利亚，他们现在没有这些武器，你可以去问问他们有没有这些武器，与他们有没有关系，你问一下就知道了，他们的回答肯定与你完全不一样。如果我们没有这些先进的武器，那一旦哪一天大漂亮的飞机突然飞到了你的头顶上，别说月薪3000了，我估计到时候300的工作你都不一定能找到。说完了这么多，我最后再来一点总结。因为这个6代机确实也是让我兴奋了很久，而且6代机试飞的日子也非常特别，这个时间是2024年12月26日。那前一天呢，就是西方人的圣诞节，西方人都在庆祝圣诞节，感谢他们心中的主，心中的神。那在遥远的东方呢，有整整14亿人在庆祝我们的6代机，更确切的说，是在用我们的6代机感谢当年那位老人，感谢他带着他的人民走向了新的时代。西方人的主，他们的神，就和我们眼中的老人是一样的，所以老人就是我们心中永远的神。在老人那个年代，敌人有坚船利炮，那我们呢，只有钢铁一般的意志。如今风水轮流转，我们有了坚船利炮，那请问大漂亮呢？还有那些直到如今仍旧对我们有敌意的国家和人，我想问问这些人，我们有了坚船利炮之后，你们有没有钢铁一般的意志？2024年，特别是后半年，那对军迷来说简直就是一场饕餮盛宴。很多人应该记得，在9月份的时候，我们时隔40年再次向太平洋深处试射了洲际弹道导弹。紧跟着，我们福建舰开始海试，我们的双航母组成双航母战斗群在南海亮相，拍了一个宣传片。当时看完那个宣传片之后，真的让我热泪盈眶，因为对于我这种老军迷来说，这种场面在以前想都不敢想，甚至就在我们有了双航母之后，我也从来没有想过自己能看到这样一个场面。然后11月、12月，我们的6代机试飞，我们的空警3000，我们的076，这一个一个的武器装备都是世界上最强大、最先进的武器装备，毫无质疑。特别是076两栖攻击舰，那简直就是跨时代意义的准航母，世界上第一款无人机航母，世界上最先进的两栖攻击舰。所以四川的网友不要伤心，也不要难过，过个30-50年，等我们的辽宁舰、山东舰、福建舰、江苏舰、广东舰等这些军舰换成新航母之后，四川号也肯定会换装最新一代的两栖攻击舰。所以四川的老铁们加油！视频的最后，我再说最后一点，
12月26日是老人的诞辰，在74年前，老人家他在城楼上喊出了那句打破千年封建思维，回荡百年，依旧振聋发聩的话：人民万岁！石盖是你们的，也是我们的，但是归根结底呀，是你们的。你们青年人朝气蓬勃，正在兴旺时期，好像早晨8、9点钟的太阳，希望寄托在你们身上。石盖是你们的，中国的前途是属于你们的。